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只小兔子，它最大的梦想呢，就是可以变成一只非常漂亮的大兔子。直到有一天，严小溪，恭喜你中奖了。我感觉我拥有了全世界。像你这种爱慕虚荣的女孩，我见多了。原来她就是那个小旋风。楚楚可怜，人比花娇。你干嘛？你现在明白？我不明白。取消乒乓球社。为了爱，做了违背自己底线的事情，应该被原谅。你真的没中，那就输了算了。谈恋爱呢，跟打球是一样的，不能输一球，你就丢掉球拍不打了。你要死缠烂打，屡战屡败，屡败屡战，战到不败完胜为止。会坚持的，只要球车还在一边，我就一定会打下去。这里是我们梦想开始的地方，但不管以后的路有多么的难走，我齐景浩绝对不会退缩。